现在手上拿的这张纸呢，上头有密密麻麻的数字，这是每个电视人每天都会拿到的收视率。该怎么形容这种每天看成绩单的心情呢？我想梁鹤群他说出了很多电视人的心声。梁鹤群说呢，有多少人因为这张表搞得妻离子散，有多少人因为这张表没有工作做，甚至连失业救济金都没得领，因为呢他没有上班的资料。梁鹤群说呢，这是一张非常残酷的报表，但是换个角度来看，也有不少人因为这张表结果一气成名了。梁鹤群呢，他就是其中一个，他从一个小制作熬到了今天的大制作，而观众之所以会认识他呢，也是因为他从幕后走到了幕前。如果不说呢，你实在很难想象，我们看到这个充满了喜感的艺人，他的复兴竟然是很多人心目当中的民族英雄梁修身。但真的不用怀疑，他们真的是一对有血缘关系的父子，但这形象反差实在太大了，不由得令人感到非常好奇的是，梁鹤群在梁修身严格管教之下他的成长过程。我们今天来看资深记者艾小培和郑脸的报道。当民族英雄对上了综艺顽童，在荧幕上个性南辕北辙，长相也各异奇趣，但别怀疑，他们真的是一对父子，他们是台湾电视圈里头的当红父子档。其实看很清楚，每一个，每个都有，每个都蛮有我的影子。你笑一个，你笑一个，来，梁导笑一个，你看九哦，来你笑一个，你看九哦，来你笑一个。梁鹤群原本一个名字老是跟父亲连在一块的幕后制作人，这两年转型幕前成功，大家才知道原来金钟导演梁修身有这么一个专门制作整人节目的宝贝儿子。已经先试了那个金门王，他本来就只有一只手弹吉他，然后宪哥还拿他的那一只手去摸恐怖箱，然后就有那种对话是说，哎、欸，阿东健啊，我这只手，那是讲向家灯啊，我以后要安怎弹吉他？他就有一个灵感，他就找了很多波霸辣妹来，穿很紧很紧的衬衫，要干嘛呢？就要他们做扩胸运动，那波霸一扩胸之后，纽扣就会弹出去嘛，他要比看谁纽扣弹得远。可是你会觉得说，这个惨无人道，你是人吗？对不起，第二天收视开出来7点多8点多。担任制作人的梁鹤群曾经是个为了收视率忍受骂名的电视人，但没想到一个意外的机会让这个小制作意外跳升幕前。他们就找了一个很奇怪的制片，只要我讲什么他就在旁边讲，搞得整集像分手擂台一样，你知道吗？不断的侮辱我，然后打我，然后就一直这样。然后就找了一些这个幕后的这个工作人员，包括我，然后我们就来聊一些幕后的事情，小到那种大小牌啊，哈啊抢便当啊，然后拿椅子坐啊这样的事情，然后呢就是一直在讲一些就是演艺圈的伦理啊，哈。他越上越来劲。他后来还有点嫌那个通告费太少，还请我们的执行制作去帮他跟国光帮忙的执行制作去聊一下，怎么这个通告费可不可以涨一点？是不是就我们就请别人啊？不是，没关系，那个我只是提一提而已，他还是要上。综艺制作十多年的资历，全都成了畅谈幕后工作的素材。他竟然每一集的收视率都还冲出了新高，这个幕后制作的口才不但詹仁雄看到了，王伟忠他也注意到了。我后来才知道一件很严重的事情，大哥请说。他们两个人降价主持，其实真的是误打误撞，无心插柳。因为你看那一群人哈，每一个就是要外形没有外形，要身材没有身材，那可能每个人就是有一张这个贱贱的嘴巴啊。然后就是组成了在当时的这个王牌大间谍，刚好警行厅，压力大合体。我真的再受不了，你们每次都要拿我来招摇撞骗，说我是你们警行厅男孩。壮哥他现在的意思是说，他从头到尾都不承认他是警行厅男孩。之前大家完全没有设想到，除了赵哥有点明星梦之外，其实大家完全没有设想到会有这样的一个。什么是警行厅？内地的朋友他不知道，他说呢，那可能是台湾的殡仪馆啊，或者是火葬场。你答对了一半，答对了一半。
这几个老爱穿着黑衣上节目的幕后制作，不但走到幕前，甚至还发了唱片，跌破了一堆人的眼镜。我知道我万人迷，九千人都没去，我的长相很刺激。那个不敢恭维，那个歌唱的，可我做父亲的还是一样。我很高兴，我也买了好多去送我的朋友。然后他们真的去那个北中南开签唱会，那下面还真的有人来，我们很怕没有人来，真的有人来。我觉得那然后还上节目这个打歌，还宣传，还去校园里面表演。我觉得这个真的都是我一辈子也想不到，也忘不了的事情。我们都没有想到会有这一天。要是得罪那个掌管大哥，搞不好明天连便当都没得客。妈妈妈妈妈妈咪呀，老板你很大。梁鹤群跻身幕前了，过去十多年的节目制作功力以及跟在综艺大哥身旁的说学逗唱经验，都成了他在主持节目时的意外笑点。就会有一些你不能适应的地方，比如说你跟制作人讲说我跟你讲你做这个好不好，因为我以前有做过收视都不错，都有人看，口碑还蛮好的。他说好啊，翔哥没问题，你这点子太好，哇，你真的是冰雪聪明啊，我想没有你这节目就完了，好，下礼拜我们就来录这个。下礼拜来了，我说怎么不是录这个啊？没有，道具还没做好。哎呀呢？哦，你爸爸怎么会教你这么职业的笑容？他在大哥自己身边工作也蛮久的，他已经学到蛮多梗啊，然后蛮多好笑的事情，然后甚至很多这些梗都是他想出来，然后告诉这些大哥来呈现的。因为这么长时间的累积的幕后工作的经验，所以导致他在台上的话，他可以马上，就是只要一出手就一定中，一出手就中，一出手就有效果。因为哈，你说这不是电影，你只要按这个开关，你就弹出去了。我跟你保持距离，你就弹走了。影响最大的是我姐，给他影响最大的，包括他现在的反应，包括现在耍嘴皮子的方式。其实大家注意一下，其实跟宪哥非常像。梁鹤群真的怎么都想不到，自己竟然也会有个超级粉丝团。为兄弟，我们年纪活得要有意义，粉丝才会疼惜。有两大箱的东西，然后晚上我回来看到的时候，我霎时觉得我是刘德华，你知道吗？因为那个里面就是他把我们的照片做成阅历，做成公仔，然后做成相框，然后做成各式各样的东西。我有把他一个一个都拍下来，放在我的那个部落格上。民族英雄也不是那每年都有，或者每一个世代都有。所以如果你自己往这方面去发展，像在综艺的目前这一段时间，他的表现大家也有目共睹。这个让梁修身赞不绝口的儿子，其实呢也曾经让老爸担心不已。国中的时候混舞厅翘家，什么坏事呢都有他的份。后来真的受不了了，就去翘家。翘家干嘛呢？就是去那个地下舞厅。我在地下舞厅认识了一些人，就是待役青年等当兵的。那个门就掉下来，然后我就把它放在地上，然后我就睡在门板上。可是现在事后想一想，有些武侠片里面哈，是在见的人，他才睡在门板上，然后人家抬出去。当我那时候发动了我的所有的人际关系，还真的把他找到了。不过这个孩子我觉得还不错，在哪里？就任何事情，当他觉得他确实不应该再继续做下去的时候，他会很快就刹车了。啊，我就在那三个月，我就一直 K， 一直 K， 一直 K， 啊，最后让我考到华冈艺校。梁修身动用了人脉关系，让梁鹤群以备取的资格考上了华冈艺校。浑身演艺细胞的他进了华冈，如鱼得水。毕业时呢，还拿到了莎士比亚最高荣誉奖。入伍当兵，梁鹤群也在爸爸的安排之下进入到了宪兵义工队当灯光师。
你还蛮像宪兵的，谢谢谢谢。可是当时是因为爸爸去替你关说吗？也不是，就是说因为那时候我自己是抽到陆军啊，然后那个教官就是把我叫去，然后说，因为宪兵啊要这个身家三代清白，外形姣好，那问我愿不愿意去当宪兵。姣好。然后刚好呢，我父亲也是宪兵，那所以理所当然就去了。嗯，是外形只有脚是好的。在出社会之前呢，什么大小事都由老爸一手搞定。但出社会之后呢，小梁骨子里头的反叛性格终于显现了。对，其实我是故意的。那好像我才刚退伍，怎么好像又当兵？就是早上又几点要起来，然后又要怎么几点要吃饭，然后做这样的事情。那我又觉得我不想，我刚退伍不想过这样的生活。希望他往。跟我一样走我的路啊，往戏剧方面，结果，没想到他反而说他要去做综艺，那是出完全出乎意料之外。古灵精怪的儿子想要挣脱一板一眼严肃父亲的掌控，就算只能够干个综艺节目的小助理，一个月领个22000，梁鹤群他都一口答应了。他那个这个节目我记得叫欢乐有缘，那主持人是。八哥八大哥，然后旁边还有就是那时候的朴学亮亮哥、曾国成陈哥、郭敬淳啊、敬淳姐，这些人也都是刚刚，有的是刚退伍，有的是刚出道。妈，这怎么回事啊？哦，好准哦！啊，八哥你在啃人啊？怎么牙齿硬啊？对不起啊，阿德啊，这个叫做安全之吻。然后你如果讲的那些点子，大家觉得说，哎呦，怎么会这样？你是人吗？制作人就觉得，这个点子不错。因为他那时候是一堆小朋友里面，就是那种买西瓜去干嘛干嘛，他还没有到那个制作人的时候，那我也是还没有到那个主持人，我是站在大哥旁边那种，就是。今天办包公，明天办18铜人的那一种，纷纷就有大哥说啊，比如说啊，小梁啊，你要不要转行算了？那时候我们很年轻，才刚退伍，就叫我们转行。我们好不容易走到这一行，又叫我们转行，叫你转到哪里去啊？我怎么知道？被大哥羞辱，写的脚本被丢在地上，梁鹤群都忍下来。7-8年的时间过去，终于翻身的机会来了。宪哥，我们要先来做一个什么节目哈？那宪哥就说，那制作人是谁？他说，小梁，然后制作人那个宪哥一听完之后说，啊，我回去想一下。他想了一天一夜，他才打给老板说，哦，好吧。那我们就开始做节目了。不，一个一个，摇一搞。哇，你收视率好，老板，你跟老板要什么，他都会给你。然后那个时候还有别的老板来挖角你。为了收视率，节目只能够走新山色。那一段看收视率吃饭的日子，说有多痛苦就有多痛苦。梁鹤群曾经说过，这一张薄薄的收视率，不知道害了多少人妻离子散。然后突然一夜之间，我没有工作了。真的是从云端跌落谷底，但我不知道怎样，我就突然放声大哭，不是那种就是默默流下两行清泪那种，不是，是突然放声大哭，然后哭的就是一时就不能自己，就是不能不知道为什么不能停止。没了工作，梁鹤群每天喝咖啡看报纸，他当了一个多月的无业游民，终于有人看见了他的才华。来了以后呢，来了第一年，他当然就是。老实讲，做怎么做节目，怎么挂，一直到今晚谁当家这个节目，其实也很幸运啊，碰到大嫂团，收视率起来，终于起来了。但是对于你现在在安排的演戏会有影响吗？会，就是说我会紧张。台上一分钟，台下10年功。从幕后到幕前，梁鹤群他坦白说，其实他现在私底下还是有所谓的资讯恐慌症的。是，他是非就是一定会有那个资讯恐惧症，他就是随时随地都在补充自己的资讯啊，在充实自己。对，所以其实他到目前来，我真的一点都不压抑。那梁鹤群跟黄国伦老师两个一搭一唱刚好，而且他都让那个
黄老师去拉主 key， 然后他在旁边补，那种感觉有一点像我在宪哥旁边那种感觉啊，是新的组合。我也知道我们怎么样笑得这么干、啊。他笑得好假哦！我想的是什么？因为我想说，人家都会说，哇，这个飞哥经验很丰富，哇，瓜哥这个各类型节目都可以主持，宪哥哇反应好快，哇这个嘴巴好流利，主持技巧上面去钻研，而不是去钻研一些这个外在的东西。小燕姐哈跟 Billy 姐是当年唯二在先总统蒋公面前表演过民族舞蹈的人。也是唯二，这两个人呢，现在出门不需要人家搀扶。最近梁鹤群他谈恋爱了，对象是美丽的模特儿英琦。而过去他的绯闻老是上报呢，老爸梁秋生看了是很有意见的。但其实梁秋生是很希望儿子梁鹤群早点结婚生子，而他心中的理想媳妇的标准和儿子的标准有达成共识吗？我们继续来看资深记者艾小培和郑脸的报道。你害羞哦？对，你是害羞的巨蟹座。对，我喜欢人家啊，可是人家就不敢让他知道。制作节目收视终于有了起色，转型目前主持竟然也大受欢迎。梁鹤群他积极的朝向全方位发展，不仅在偶像剧中担纲演出，最近甚至还跨足了大荧幕。春天的花是风春开放，秋天的月是风秋明亮。少年的我只有今天快乐。我们在里面干嘛你知道吗？又要演我们这个在野外如厕的戏，然后又要演说我们穿男生的塑身衣，就是那种上半身是吊嘎，就是背心，然后紧身非常紧，然后一直到下半身是短裤，这样整个连身的这样子。他就很紧张，他就一直跟我导演，可不可以我先不要穿，等到要是真的要该我的我再穿。我说好啊好啊，可是我演完可以马上脱掉吗？我说可以，只要你放轻松，什么都可以。不可以偷笑，不能笑。对，如果搞笑片就真的会。康哥就看我睡着了，看我这个无辜稚嫩的脸，他要吻我。他闭着眼睛，大概是这样。好，到这里就可以。你可以对这样子去亲吗？我一直想要请教英琦是怎么跟他接吻啊，能够不笑场。英琦说他都关灯了 我看梁琴从头到尾就这样，闭着嘴巴，嘴巴闭得紧紧的，好像害怕那个康康会跟他舌吻这样子，他就真的嘴巴闭得很紧，眼睛也闭得很紧的。我们就赶快报警啊！你不要再讲重复的话了。如果要听重复的话，我听桌上录音机就好了。你把你的自己的路如果开得更开的话，那你的工作机会也就多。比如说，你除了这个综艺节目的主持之外呢，是不是在这个演戏的方面，那可以有一些表现让人家看得到，变成说，你的这个范围就比较宽了嘛。在父亲的牵线之下，梁鹤群登上了大荧幕，事业上的成就交代的过去，唯独就是绯闻上报让老爸很感冒。不可能摆很帅的，我们一定是这样子嘛。好，可能呢我的头部跟他的胸部有了重叠，在那张照片上面看来，那个记者不知道怎样突发奇想，就是说我用头去蹭张本仪的胸部，然后老爸砰就打电话来，拍照你要好好的拍嘛，你头去弄人家那个女生女孩子干什么？就是不能正经一点吗？我就说老爸冤枉啊，我们怎么可能说拍照我们用头去蹭人家女生胸部，这是犯法的，这个会被警察抓走的。偏偏跟儿子传过绯闻的女性还不止一位，有的直接在荧幕上大玩告白游戏，小梁只好在颁奖典礼上跟老梁交换条件。所以清醒的眼光看他还是帅，不觉得可爱吗？你怎么 Q 哪里？你看你是说是这边还是哪里？这边这边，因为我看到这边都是肥肉。他一直都是喜欢眼睛大，然后漂亮，身材好，
皮肤白的女生，我想这口味一直都没有变过。Si quieres te llevo pa Coupé y allí para un empaco pollo y te como el bollo de pan con mantequilla y nos vamos a la cuclilla donde aprendí que Santa Claus janguea todos los días. 我觉得其实就是交朋友，交朋友就很稳定的在交朋友。也许比如说我跟他都是就大家认识的人，那可能大家会比较关心。可是其实就跟一般交朋友的男女的交朋友的其实状况是一模一样。我想跟你生小孩耶！臭美！哇！我很佩服小梁这一次跟英琦他们两个的勇气啊，因为演艺圈就是宪哥讲说公开等于分开嘛，大家表面是祝福，然后背后是有没有看好就不知道，因为有一些事情拖了久了以后，他感情是会变质。开始。看英琦的这段恋情。梁鹤群他接受访问时保守又低调，但从他们被拍到的次数和内容来看，这一对小两口应该爱得很甜蜜，爱得很幸福。小梁从以前一路走来都是喜欢这种身材火辣高挑，因为大约他自己个子也高，他一直以来喜欢就是这个型，然后最好看起来不要太聪明，英琦完全符合这个他理想的典型。我之前曾经也有这样的冲动过，只是后来就是冲动期过了，你就没了。我觉得随缘呢。我可以为了爱穿。他有他的一把尺嘛，他晓得来怎么样来做他最后的一个选择。交往谁我都不会有意见，那我还是一句话，爸爸讲的话他会听的。梁修身不但对儿子的终身大事很关切，对儿子制作的节目也会适时的提供老爸专业上的意见和建议。可以找一些人家的。那个大人物来聊嘛，对不对？讲一些他成功的经验嘛，对不对？那让观众分享嘛，观众应该会要看呐、啊。我心里就想说，谁要看？没有人要看。好，我知道哦，对吧？好，我跟你讲，我会把这个 idea 提供给他们。你常常这样，就是你会人格分裂的。宜娇真的是可以跟你聊，可以对你的节目、对你为人处事、对你必须要增强补强的地方的，是真的是。发自肺腑的能够来跟你交心的朋友。你口头禅就是那三个，我那年代还不懂老舍，男人要外面硬里面软的。当年这个站在宪哥身旁的小子，到了30多岁的年纪，他不但出了唱片，还握了主持棒，甚至跻身大荧幕，成为导演眼中的明日之星。他有时候讲话的时候又会回到他综艺节目主持的那种，他以前那个调调，就是讲话让人家觉得很不可信赖这样子，然后都是在开玩笑这样，虽然很正经的讲，可是那个眼睛啊、嘴巴啊这样凑起来，就是让人家觉得他又在耍宝，又在开玩笑。但是这一刻，我们是独一无二的。人生不是就这样吗？就让我们尽情的跳一次吧，好不好？好。当初生你的时候没有计划，生下来就要对你负责。我期许他变成周星驰第二，因为他有那个脑筋。每集的最新首播，请您准时锁定每周日晚间8点钟《台湾启示录》。